分贝家族张远回归，有兄弟在就是最豪华的舞台。一生中每个风景的记忆清晰，总有个故事关于你，我心里寻找着你，仿佛星星触手可及。在我们的这个整个的圈子这个行业里还有很多的宝藏歌手，对他们更值得这样的舞台，你们的分贝值得被更多的人去听到。要一人之间不能拒绝，面对挑战的坑爹都会识别，放下沾水一盒，烟花片片凋落，晚霞恰自是点燃人间烟火。灯光汇成流淌的星河，音符伴着最美的月色，此刻我们听听歌，聊聊梦。